依据卫福部民国111年十大死因统计，心脏疾病高居全国第二名。研究显示，因突发性心律不整导致心跳停止的个案，若能在一分钟内施予电击，急救成功率可高达90%。四分钟内协助停止心跳的患者实施 CPR， 八分钟内执行 AED 电击，患者存活率也有望提高60%到75%。所谓 AED 就是我们讲说体外自动除颤器，就是针对于一个突发性的心律不整，那我们要用体外的一个除颤器来把它等于说电击，然后大家这样讲，大家可能比较容易了解，就利用电击的方式让心脏重新产生规律的跳动。那这个当然是非常紧急的一件事情，因为大家知道，如果在心律不整的当下，心脏没有办法有效的输出血液到身体的各个部分，那只要超过5分钟，脑部的缺氧就已经开始形成，那之后就很难救回来。所以一般来说，要急救这种突发性的心律不整，它时间非常有限，所以大概简单说，一分钟内如果施予电击的话，急救成功率是有90%。那4分钟之内可以赶快 CPR， 8分钟内有电击的话，存活率也有60%到75%这么高，所以这个是非常抢时间的。所以为什么我们台北市政府卫生局希望说在很多的公共场所里面都设置有这样子的 AED？台北市卫生局积极推广设置 AED， 并辅导设置场所通过安心场所认证。截至113年3月31日，全市共设置2519台 AED， 设置 AED 的场所1867处，普及率达每10万人口100.34台，远高于全国普及率每10万人口61.13台。那广设是第一步，那第二步呢？你广设以后要大家要会用。所以要办理这个教育训练。那我们从109年到112年，已经办了 AED 的管理员训练56个场次，然后总计有超过2500人参训。那我们除了这些 AED 的管理员，我们也会提供每年持续提供市民的一个急救训练。那也许大家有看到新闻，就是最近的全中运有一位小朋友在跆拳道当中忽然倒地。那这个可以研判，大概可能当时发生的就是一个突发性的心律不整，然后在场的急救团队立刻帮他做了急救，那也有使用这个 AED， 那立刻救回来以后，后来送到医院去以后，他就恢复清醒了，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就是在突发意外的当下，有立刻可以做一些很适当的急救，那可以大大的增加这个存活率。卫生局呼吁各企业团体共襄盛举，协助部件更多的 AED 设备，并加入安心场所认证。同时也希望民众都能学会 CPR 及 AED 操作技能，打造尊重生命且安心友善的环境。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